真的非常丰富。怎么说？我们第一组演出啊，我要先跟大家说，这个演出，他很用心的准备。那刚刚在比赛过程中，看到每一位 Angels 都全力的一起帮我们支持的悍将来应援。在赛后，他们也是全力的将每个演出发挥到最棒，希望可以将他们自己最优秀的一面呈现在每一位喜欢悍将、喜欢 Angels、喜欢棒球的每一位朋友。在今天首位要来登场的这位 Angels， 他在今年先后挑战了许多次的中文歌曲、韩文歌曲的演唱哦。今天要再一次用他的歌声带给大家，而且之前是中文与韩文，今天他要挑战日文。说到这里，请来点掌声吧。待会一起来好好欣赏他的演出，每一个眼神都散发着魅力，要让各位好好的享受。每一个歌声都是他认真的练习，才有带来这么动听的旋律。邀请各位用我们的热情掌声来欢迎我们第一位 Angels 登场，一起来欢迎李柱恩。여러분 잠시만요. 大家 오늘 노래를 하나 준비했는데요. 今天我准备了一首歌， 여러분들의 힘이 필요해서 那我需要你们的应援。 연습 한 번만 해봐도 될까요? 那我们现在可以先大家一起练习一次吗？ 기니 나한테 몬도를 외쳐주시면 되는데요. 他唱这一句的时候，你们要就是一起合唱《Model》。 네, 열심히 같이 불러주세요. 啊，你们记得要跟我一起合唱哦。 노래 주세요. 那请放音乐。 「
大家。让我们再次掌声送给朱恩。谢谢朱恩在第一个演出就带给我们这么精彩，而且非常动感，而且他也是首次挑战日文。我们再次用热情掌声送给他好吗？